一对夫妻和一个陌生人流落荒岛，却不想丈夫竟做出这种事。她怀疑两人之间有什么，于是搬走小屋，将小帅赶到别的地方住。这小帅倒也能忍，虽然是自己搭的小屋，但毕竟别人才是一对，有容劝丈夫，这种鸠占鹊巢是不对的，毕竟他是你的救命恩人。可大山却不领情，还对小帅各种阴阳怪气。小帅终于忍不了了，跟大山大吵一架。从此小帅也不再给他们分食物，大山也不再提供火源，但大山从来就是过着富豪的生活，哪里会有野外求生的经验和技巧，这次他显然高估了自己的能力。好不容易找了只大螃蟹，却不知有毒，吃了狂吐不止，带着有容下海觅食，一番摸索费了好大劲，最后还是有容找到一个小螺。看着一潭小鱼扑棱了半天，却只抓到两条这么大的，而小帅却是手提两条鱼丰收回来，有容也只能趁大山不在，在小帅这里蹭点吃喝，然后擦干抹净销毁证据。这天大山发现小帅偷了他的火种，大山冲上沙滩就跟小帅理论，两脚就把火扑灭了。小帅拿起木棍就开始反击，两人扭打成一团，任凭有容怎么劝解都没有用，最后还是小帅拿起鱼叉占据绝对优势才结束这场闹剧。气愤的大山直接拿走了小帅的鱼作为偷窃的惩罚。大山知道没泳镜就不能在礁石区捉到食物，于是他趁小帅睡着偷了他的泳镜悄悄下水去了。而这次他也是收获颇丰，等小帅一觉醒来发现泳镜不在，知道是大山偷了，于是就发生了必须省略10分钟的剧情。当大山满载而归把泳镜扔给小帅时，小帅异常平静，眼神中还带着一丝得意。正自奇怪间，他发现有容眼神也在不断闪躲，生性多疑的他还是猜到了什么，于是愤怒地抓起头发就把有容送给了小帅，夫妻二人就此决裂。